婆是海下救生员，于是带我去海边度蜜月。当她带我潜入深海时，却为了白月光的一句话突然独自离开。氧气告罄，我不断按压对讲机发送求救信号，得到回应却是她不耐烦的责备：“你闹够了没有？有人呛水了！”我急着救人，你胡乱发送信号，占用公共资源，耽误别人抢救是要坐牢的。嘈杂的背影音里，我听到她的前男友喜极而泣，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有我，一定会来救我。生死面前，我没有跟她吵，而是继续发送求救信号。连线到的救生员却遗憾地告诉我，浅水区有人溺水了，离你最近的救生员全部赶往。我通知总部派人了，你千万坚持住。如果没记错的话，浅水区深度1.5米。我看着脚下的深渊，在绝望中耗尽最后一缕氧气，被窒息感吞没前，给老婆留下最后一句话：我不闹了。林雨柔，祝你们幸福。窒息所带来的钝痛骤然消失，我看到自己的身体漂浮在海中，四肢还保持着挣扎求生的动作。有鱼虾从旁游过，一摆尾，身体不受控地往海下沉了几分。氧气面罩下的脸呈现灰败的青色，嘴唇因海水进入而开始膨胀发白。原来我已经死了。1小时前，我和老婆林雨柔来到这里潜水，她是海下救生员，能力超群，带我来到深海区域。我们刚到，她突然独自离开。我不太会游泳，受不了深海的压力，跟不上林雨柔的速度，一眨眼她就已经不见了。我靠着她往日里跟我说的注意事项，双腿缓慢地晃动，坚持了好一会儿，移动的距离肉眼可及，而腿上也被海藻缠住。急切之下，我喘了几口粗气，氧气面罩上亮起了红灯，这是氧气快消耗完的征兆。我连忙按了手里的对讲机，给林雨柔发送求救信号。她最清楚我的位置，能省掉很多不必要的搜寻。可对讲机另一头迟迟没有回应。还记得她向告白时曾说：“阿言，我的工作就是救人，有人给我发送求救信号，我就会在第一时间赶往。这是我送你的专属机器，无论何时何地，只要你发出求救信号，我都会跨越山海来到你身边。”我想把信号范围拨到最大，想了想，还是继续按了起来。只因为这片区域主要负责人是林雨柔，而且信号范围广了，想要定位就更难了。终于，林雨柔的声音传出来，却是劈头盖脸的质问：“顾言，你搞什么？一直按求救信号，吵得我头都痛了。”我才意识到，我按动的速度飞快，这纯粹是求生欲爆发。我艰难地吸了一口氧气，想说话，可嗓子就像是陈旧的鼓风机，用尽全力也只能发出沙哑的呵呵声。氧气已经快空了，但林雨柔根本没在意我出乎寻常的状态，没听到我回答，她不耐烦地催促。我咬紧牙关，从口中艰难地吐出几个零星的字：“林雨柔，我氧气快没了，救我！”她却大声责备：“你闹够了没有？有人呛水了！”我急着救人，你胡乱发送信号，占用公共资源，耽误别人抢救是要坐牢的，还说没氧气了。你的氧气瓶是我亲自装的，我能不知道？你除了撒谎，嘴里能不能有一句实话？嘈杂的背景音里，我听到她前男友景航喜极而泣的欢呼声：“雨柔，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有我，一定会来救我的。”我们之间到底谁的嘴里没有一句实话？我心痛的滴血。最近3个月，林雨柔时常找不到人，哪怕是我们约会的途中，一个没留神，她就人间蒸发。问起来就说同事找她有急事，可我分明看见她手机上跳出的信息是一个男人发来的。景航，我的第6感一向很准，花了点钱查清楚了这个男人的身份。和林雨柔分分合合了3年的前男友，即将和我迈入婚姻殿堂的女人，竟然还和前男友纠缠不清，为他鞍前马后，却把我抛在深海。在我发出求救信号时，还不耐烦地训斥我，真可笑啊！对讲机发出刺耳的嗡嗡声，林雨柔单方面结束了通话。趁着氧气还没彻底耗尽，我咬牙把求救范围拨到最大。终于有救生员回应我了，可他在查看信号方位后，如我所料地说，这片区域是林雨柔的，要帮我转接，转接失败了。林队搞什么？为什么那片区域一个救生员都联系不上？不可能！林队经过严格的训练，怎么会犯这种低级错误？对讲机那头，救生员正和同事说话，信号断断续续，窒息感让我无法听清后面的话。我用力地咬了一下舌尖，意识稍微回落，听到他着急地说：“抱歉，浅水区有人溺水了，离你最近的救生员全部赶往，我通知总部派人了，你千万坚持住。”我眼前已经开始出现大片大片的黑色，气若游丝地问：“多久过来？”我快没氧气了，我们会尽快，你的求救信号距离太远，不好确定方位，但最晚20分钟我们就能赶到，并展开救援，你一定要坚持啊！他试图用言语安抚我，还提了一些可以自救的小方法。我低头看着被海藻越缠越紧的双腿，尽量平稳呼吸，让身体保持最低体能。实在没力气告诉他，我刚被抛下时就尝试过了，脑子里反复出现他刚刚说的话：浅水区有人溺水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浅水区深度1.5米，就算是孩子溺水，旁边的大人搭把手就能拉起来，何况还有别的救生员在沙滩巡视。可偏偏林雨柔还是去了。回忆起半月前，林雨柔缺席了我们的婚礼，高台上右边是跛着脚杵着拐杖的爸爸，左边是一脸不耐频频看手机的岳父岳母，台下是我和林雨柔的亲戚朋友。每一封请柬都是林雨柔亲笔写亲手送的，宴席上的每一个步骤她都有提前排练，连司仪手里的贺词也是林雨柔阅遍群书编写的。可等干巴巴的贺词说完，到了交换戒指的时候，上台的是林雨柔的同事姐夫。抱歉，林队临时有急事，戒指在这，他说你戴上，就算婚礼完成了。我看着那枚由林雨柔精心挑选出的婚戒，心就跟泡在水里一样，又酸又胀。林雨柔，这到底是在乎我还是不在乎呢？
婚礼结束后，林雨柔发来一句冷冰冰的感谢：“阿言，谢谢你独自撑起了婚礼，这次是我对不起你，晚上你怎么罚我都行。”然后空荡荡的婚房里，我等了他一夜。第二天打开某博，看见景航更新了一条动态：“你的新郎不是我，但你的洞房花烛属于我。”下面还有一张照片，是林雨柔的睡颜，而林雨柔用她的大号点了个赞。晚上，林雨柔回家吃饭，我坐在餐桌的另一边，平心静气地表达我对婚姻、对爱情的态度，说既然结婚了，要承担起相应的责任。可他一手拿着筷子夹菜，埋头扒饭，另一只手也闲不下来的回复消息。他打了个哈欠，我盯着他的神态，屏幕上那备注了同事的账号，发来一条消息：昨晚你辛苦了，下次我不那样闹了。压抑的愤怒顷刻爆发，我甩出微博上的东西，质问他和他吵架，他恼羞成怒，摔门离开。我看着一地的狼藉，心里涌出无尽疲惫。既然林雨柔做不出选择，那我就替她选。我兀自给她发去离婚的信息，收拾东西想搬出去。林雨柔却在大雨中向我下跪，当着我的面拉黑了景航所有的联系方式。她说：“阿言，我爱你，我们放下过去，重新开始。我搞砸了婚礼，陪你一个蜜月，好不好？”然后她带我来到深海，又把我抛下。对讲机那头的救生员听不到我回应，语气着急起来：“你还能听到吗？我已经在尽力过去了，请不要放弃生的希望。”这话刚说完，就因为距离太远，信号中断了。我没有要放弃生的希望，可现实却不以我的意志来发展。氧气瓶上的红灯闪烁得越来越快，我咬牙晃动双腿，怎么也挣脱不掉烦人的海藻。我的意识开始消散，身上出现了缺氧导致的痉挛。眨眼间，氧气瓶已经不再亮灯，它彻底的空了。我眼前出现很多的画面，最终定格在林雨柔毫不犹豫转身而去的背影上。用尽最后一口气，我按动求救信号，说了人生最后一句话。或许是太过不甘，我的灵魂越飘越高，竟跟着临终遗言来到了林雨柔的身边。浅水区人潮涌动，集体围成了一个圈，人群中央，景航和林雨柔上演着你追我赶的剧情。林雨柔用力地拉住景航的手，紧紧把他抱住。景航，别用自己的命来考验任何人，要爱自己，懂吗？群众们全当看热闹，但林雨柔的同事们却一脸的有苦难言。最终，有人实在看不下去，挤进了人群里。他提醒说道：“林队，我们该走了。20分钟前总部就发消息说深海区有人氧气告罄，命我们展开救援。”我记得他婚礼上就是他把戒指送上了台，名字叫做秦墨。林雨柔眉头一皱，低头帮景航拢了一下毯子，才不耐烦地转过身。我刚才说得很明白了，深海区不会有人氧气告罄，我就是从那里赶来救援的，我比你清楚。秦墨脸一下涨红，可是总部那边一直在催，人命关天，不能马虎。听到这话，林雨柔脸色阴沉，她觉得自己的威严被挑衅了，讽刺说道：“世上哪有那么巧的事？同时2条人命危在旦夕，肯定有一方在撒谎。你要质疑我的决定，上赶着抢功劳，你就滚，我可没拦着你。事关人命，怎么就成抢功劳了？再说，你是这片区域的负责人，一声令下，我们所有人都得来见证你和别人的爱情。你看谁敢走啊？”秦墨年轻气盛，阴阳怪气的讽刺林雨柔：“你！”林雨柔脸色铁青，一把揪住秦墨的衣领，旁边的群众吓得后退，同事们着急上前。景航小手拉住林雨柔的衣角，左右晃了晃：“雨柔，你别生气，秦墨的本性不坏，出发点都是为了救人。我觉得我们还是过去比较好。”林雨柔还真在他2句话说完后放开了秦墨，他爽朗一笑，转身对众人鞠躬致谢：“谢谢你们刚才救了我，你们一定会有好报的，我也会珍惜自己的生命，绝不会再麻烦别人。”说完，他对林雨柔眨了眨眼睛，不会再麻烦别人。但林雨柔算不上别人，距离总部告知我的20分钟救援时间已经彻底过去，林雨柔一行人才乘坐救生艇出发。扣上救生衣的时候，林雨柔不耐烦地嘀咕一句：“竟会瞎闹，耽误事情。”我的笑容惨淡：“林雨柔，我已于海底长眠，再也不会闹了。”救生艇在海上航行，林雨柔帮景航整理好毯子。雨柔，刚才你的对讲机忽然不响了，阿言不会真出什么事了吧？景航仰头，故作关心地问起来。林雨柔冷笑：“他故意的，好好的蜜月，非闹得要死要活，刚才还在对讲机里说什么不闹了，搞不懂他脑子都在想什么。”听到这些，景航低头露出得意的笑，语气却还柔柔弱弱：“是因为婚礼的事吧？雨柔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你知道我有抑郁症，要不你把阿言约出来，我们把事情说开。”他一副大度的姿态，眼眶有些红。林雨柔温柔地抚过他的眼角，摇摇头：“没必要，你生病了，不必迁就任何人。”说完，林雨柔松开了景航，坐到一边，开始圈搜救范围。他忽然皱了皱眉，手指在一个方位上敲了2下，又拿出对讲机，想要重新链接求救信号，但失败了。我看他叹了口气，拿出了手机，打开聊天软件，壁纸是我的照片。他打开一个备注为“老公”的聊天框，编辑信息：“阿言，生活就是要闹一闹才精彩。我答应你的蜜月才刚刚开始，你不是想看雪吗？我们明天就出发。”他嘴角不自觉带上了淡淡笑意。他朝若是同淋雪，此生也算共白头。救生艇忽然停住，一个浪花打来，艇中全是水。林雨柔眼疾手快地拉住景航，紧紧护住。刚才编辑的消息还没发出去，手机就泡了水，黑屏了。景航剧烈咳嗽，双臂紧紧箍住林雨柔的腰。林雨柔安抚地拍拍他，从救生艇上站起来。救生员们从海里一一上来，雷达已经关闭，但还在排查有没有其他遇难者。一个救生员爬上林雨柔的救生艇，把氧气罩摘下，丢到一边，气喘吁吁地质问：“林队，这片区域是你的辖区，旁边离得远的都赶来了，独独缺了你，你到底干什么去了？”我被捞上去的时候，海水泡发，极其难看。有女救生员用外套遮住我，为我留住最后的体面，唯有胳膊无力垂落。林雨柔眼神看过来，见到我无名指上戴着的婚戒，愣在原地。救生员还在为我打抱不平。根据信号轨迹，遇难者的求救信号是你最先收到，你为什么不救人？亏你还是高级救生员，眼睁睁看着一个鲜活的生命终结。说严重点，你就是故意杀人。林雨柔陷入了沉默。见状，对方也意识到话说得重了，摇摇头，
算了，你在潜水区救的人怎么样了？通知家长了吗？说着，他一扭头就看见了救生艇上裹着湿哒哒毛毯的景航。这就是你出动所有救生员救下的人？从他的语气里不难理解，林雨柔叫上所有救生员去救人，上报任务的时候并没有说得很详细，所以其他区域的人还以为溺水的是小孩，万万没想到是景航这么个活生生的成年人。我有精神病，一碰到水就犯病，要不是雨柔来救我，我肯定会出事的。景航仰起头，嘴硬解释，但林雨柔却没看他，而是定定地看着装载了我的尸体的救生艇缓缓驶远。他下意识地摩挲着无名指上那枚同款戒指，低声呢喃：“不会的，应该是巧合，这个款式很经典，不一定是他。”很快，林雨柔的直系领导到来，打断了他的思绪。深海区有人求救，无人救援的事造成了重大影响，林雨柔要担主要责任，于是被安排做排查工作。林雨柔穿戴好潜水装备，大手捂住心脏的位置，眉头皱了皱，忽然看见景航穿着潜水装备站在了他身边，他训斥：“深海区不是可以闹着玩的地方，回去。”雨柔，别丢下我一个人。景航伸手抱住了林雨柔的胳膊，我苦笑，就是这样，只要景航伸手，林雨柔就会乖乖被抱住，他不主动也不拒绝。深海区与潜水区不同，深入一定深度，海水会变得很黑，必须开灯才能照亮一小片区域。林雨柔下到海里，眉头就没松开过。今天来深海区的人数有几个？登记表呢？他的声音通过对讲机传到每个救生员的耳中。秦墨毫不客气地对他：“在你跟男人上演苦情剧的时候，就已经被上级调取拿走了。”以往林雨柔能力出众，是当之无愧的话事人。秦墨比他年纪小，资历浅，但除此之外样样不弱于他，是团队里当之无愧的副手。被这么直接下面子，林雨柔本就心烦，又添了把火，下巴绷直。其他人见状，为难的面面相觑。秦墨直接越过他，指挥众人开始沿着周围搜查。林雨柔从没有被这样对待过，一时很不适应的僵在原地，不知所措。这时，别碰！秦墨一声怒喝，震得林雨柔耳膜发疼。循声看去时，就见景航从一块礁石上拿起一个对讲机，对讲机上贴着防水的粉色贴纸。秦墨从景航手里拿过，林雨柔莫名生出一种想仔细看看贴纸图案的想法。他刚游过去，对上秦墨不善的目光，景航扑进林雨柔的怀中。雨柔，他好凶，我好害怕呀。他下意识关心景航，低声安抚。余光瞥见秦墨把对讲机装进了塑料袋里。搜查结束后，林雨柔得到了初步的判定：遇难者只懂得浅显的游泳技巧，不会潜水，并在水下被海藻缠绕，氧气瓶出现破损，是撞到礁石造成的破损，还是一开始氧气就不足，有待考证。林雨柔把潜水设备交还，拿着进了水的手机走出来，一脸失魂落魄。我飘在他身边，认真思考，氧气瓶有破损，我很确信自己没有撞到礁石，那只可能是一开始它就是破损的，可那是林雨柔给我装上的。我观察了他细微的表情，发现他对此也是不清楚的。那究竟是谁要我的命？路边，景航乖巧地等着他。雨柔，我一闭上眼睛就控制不住的难以呼吸，你能不能去我家陪陪我？林雨柔点了点头，找了个手机店，换了新手机后，快速给我编辑消息：临时有任务，你先回家，好好休息。晚上，林雨柔出乎意料地睡在了客厅沙发上，景航都用上了自己的抑郁，他都没有动摇。1.5米的小沙发，显然让林雨柔很难得到休息。他拿出手机，新买的手机，屏幕是默认壁纸，他嘴唇抿成一条线，似是很不习惯，点进了聊天软件，发现我还是没有回他。思考片刻，他又给我发消息：阿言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把你一个人丢在深海区，我错了。等今晚的任务结束后，你想怎么罚我都可以，别不理我呀。我今天右眼一直在跳，心神不宁的，我很担心你。老公，你是我真心爱着的人，我不能没有你，求求你了，别生我气了，好不好？和林雨柔从恋爱到结婚，这是他第一次向我说软话，可我看着聊天框里的内容，内心毫无波。